我家是长春的，我昨天坐半宿火车，我就看你看的挺好的，完我就来找你来了。天天晚上半夜，就是我不知道是胃有毛病还是这个胆结石引起的。那两方面都有可能。完前段时间我查，我才知道有胆结石。胆囊这个大小还可以，但壁厚稍微厚点。对。完欠光滑就有点轻度炎症。你看你这里边是那个叫可以说白了叫多发胆结石，这样呢容易有症状，肚子凉不？平时凉，然后怕冷，还口干，口特别干。脉这方面吧，一般有这种毛病不都是有人压力大，肝这方面就有点压抑，肝胆偏旺，脾胃弱，脾胃弱就消化不好，完肚子凉，胆汁不好，挂胆囊壁了就胆囊炎。我这个能排下去吗？它如果再化碎了，它就可以排。胆囊炎能治好吗？你胆汁质量那个好了，胆囊炎就自然好了。这边调。最起码跟你那个做事方面，一个是把这个肝气血调好，第二一定得把脾胃消化，让它没症状不遭罪。第三个对你来说就有点这种那个寒湿的内环境，这个得解决。这三个是必须得解决的，这叫中医治病求本嘛，这是病根儿。在这个基础之上，完然后化湿溶湿的力量逐渐加大，所以4方面一起来，完再根据你这个睡眠不太好、爱胀、肚子凉，适当的配合用点药，基本这么一个情况。完这回。你的肝胆脾胃气血呀，都得给你保护好。行。